绿色上衣外送员不满顾客两度要求将餐送上五楼，竟然直接剪断对方门锁电线遭送办。其实像这类外送纠纷层出不穷，送餐还要爬五楼，不止外送员，对多数人来说恐怕都是负担。那如果点外送未来还要再加收楼层费、等待费以及夜间加成的话，民众能够接受吗？太贵了，有的都已经是吃的钱的一半，他们很辛苦也蛮合理的，他可能会就让我不要没有那么喜欢叫外送。楼层费、夜间加成相对好懂，那所谓的等待费到底又该如何定义？公式就是从外送员在餐厅店门口到取餐，再加上到消费者家门口送完餐，不含运送过程，两者不能超过特定时间上限。假设等待时间最多上限五分钟，每超过三分钟就要加收10元。如果送餐等了八分钟，到门口又等了八分钟，就得多付20块。那这20块到底又要由谁来负担？不合理啊。我们会跟他讲说等待时间，好，等待时间，如果说他愿意等他就等，但是他不愿意等他可以去等。等待费是否会造成店家不想被加钱就都赶着做外送，内用却被牺牲，又或是外送员都挑生意好的店家接单，反正能多赚等待费。单一直进来的情况下，那我等十分钟我是不是就浪费了十分钟可以去赚钱的时间？对，那我觉得这个东西还给我们司机，这个是很刚好，抽成费用也好，或是司机的金额，甚至到消费者的餐点金额，都是在平台手上。其实已经有很多的费用加在消费者身上，详细时间上限、金额都还在研议。不过这些额外费用，就怕最后又转嫁到消费者身上。在消费者的立场上面，你怎么去加？你会不会是重复计算？这些外送员他有没有因为这样子而获利？还是说对我们的利益全部都是归因？为了保障外送员，调高运费，与此同时，如何不让消费者或商家权益沦为牺牲品，成为一大难题。东森中央城林宏台北采访报道。